全部你研究这个嘛，诈骗公司的这种假公司的，啊、哦、来，啊我嘛有诈这個，你吃看嘛，这绝对袂输排骨，这鸡腿，规支的鸡腿，这餐厅只要一支，三支只要落爱几啊五啊，哦，四支五支可能爱三四百块，唔免让你开三百几啊五，先加先赢两百了。来，有人要吃鸡腿哦，两百块落两百块，你鸡排骨无买着，买鸡腿听好哦。为着要甲你表示讲，恁排骨买买无着，为着要甲你话歹势，你也当然无好食来搞咩？这五支免钱，搁送互你十支了哩。最后一个到人要倒销，才到恁兜老厝超过六间以上的，有人要倒销就好业人。三百了，三百块了。谢谢，多感谢你哦，谢谢大。过来，我们吃啥？过来，我们吃啥？干贝。干贝过去个。恁家人要吃兔兔里，兔兔看人要吃。对唔当，我这个病，你下落。来。为什么我去跟人讲干贝？我安讲阮听，这间公司用900几箱的干贝，我阿总阿扫掉啦。我感觉这段时间，走无两个月时间，规个甲抢了了啊，规个甲800几箱拢甲扫了了。我即摆搁去跟人讲一间啊啦吼，即来去了结果，我卖有够济去啊，卖有够济。你想要吃你甲拼钱啊？咱的干贝就是甜啊，吼，你甲吃看卖就知影。嘿，我若无吃过，无好吃，我唔敢去前面工厂跟人讲900几箱的干贝当来吼。你放心，你吃看卖你会学到，好不好来？来收掉，来。这一包300公克，这当然要炒吼、哦，要炒，给我看，人家要看你就给我看，规个拢给我看。要炒吼、哦，要煎，我个人煮啊济，我你煮汤炒菜先吃哩，我个人吃过，感觉上好吃啦。我当去厝下，我某去买一碗奶油巴达，
平底锅哦，你用迄个麻麻辣锅平底锅，奶油卡两卡了落去，哦，油哦，迄汤水走出来，你下了干贝退冰，你甲看要食几粒排排，大火就吹了，你干贝下了大火就爱吹，即干贝含牛排同款啦，是安那讲含牛排同款，牛排你若啥物甲煎落车落去，伊汤迄个汇聚落汁味啦，即你落去食迄个牛排即个甜啦，干贝嘛是意思同款意思啦，啊，即我到日本了，你一包煮起来才千二啊，不要用了，今仔一罐尔来，即两包就两千四啊，来听好，即干贝无少，来招两个、招三个、四个啦，招五个人去。这免两千七，卖两千斤，我无甲你煮，我无甲你服务，我嘛无甲你食，吼、哦，所以我一概少你，卖招两千七、八千五，免一概使底价，你先开先赢，一千块落来，一千块，一千块落，一千块，一千五，再过来啊，再过来，再过来，一千两对吧？哎、欸，大雷啊！我这三包卖一千，一包三三比大卖场啊少啊，来再过来，唔免阁经过大脑考虑啊，全部五，金龙三五个客钱了，不用再看了。一千块了，来一千块了，来一千块了，来一千块上面加一千块，一千块，一千块了，一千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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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变什么心？我真正真棒了，赚一咪咪，全部死的了。一千块了，来一千块了，来一千块，收钱一千块了，一千块，一千块啊，袋子给我一千块。我搁招一个，唔惊我，啊你卖搁看落去，好不好？我搁招一个就好，来三个加钱了，一千块了，报价给我一千块了，这免搁考虑啊。一千块收钱一千块了，啥？收钱一千块，我真正拼上少给恁啊，嘿，我大概来来恁庄家所在，拢一定要拼上少来打过一千块了。点解你要下落去啊？一千块。来老弟，是你送客气的。我甲你请教一个问题哦，为台中来的送，你嘛为台后面啊？啊，恁两个真巧，因为这大礼拜拢来台中，五七一甲大礼拜，我先上去，等下我搁送恁物件，这两个搁你冰箱冰下去无？两百块，好，甲贴油钱啊，甲贴油钱啊，系啊，来，你迄个，大佬，你迄个。无啊，过一头先来啊，过一头啊，起啊好起来啦。啊，过一头了，我讲啊，规身烦恼起来啦。你后壁存啥物话，你拢爱讲哦。来，为台中来，咱也要走好讲一下吼，拢有啥物件？吼，我拢无白讲，来就送来。我讲真嘞，我是一个庄脚囡仔啦，吼，我也无名，无啥物，啥物拢无啊。恁愿意来甲我看，我拢足甘心的啦，吼，真正足甘心的。吼，来先，叫人过来。你笑啥？我对高阳啊。你去高雄啊？高雄嘛是有送哦，高雄嘛有送，你叫人寄我。高雄你等下要怎共阮送？来，大佬，你先摕一只鸡仔去，鸡仔去，这免啰嗦，这下带来，恁拢还袂来就买两千几块，即马搁伫遐换，再买偌济啊？免钱的先送我，甲贴油钱送伊就好。来，这鲑鱼肚，真水哦。这当用这个烘啊煮米线，这下退冰你无冻的，芹菜都伫遐冻的。你若料了，因为这鲑鱼的头，迄、那个骨头是软的，料了就好啊。要煎要烘煮面线，拢抹奶油落去烘。这基本料你烘一下，才三啊五，三啊五加三啊五偌济？七百。来招两个人去，搞你招三个人去。靠，遐大你真正大高阳吗？靠，遐你又无去用大了。大啦。用大近的，你说这近？我用南海大板。哦，我不是有伫用大啦，马仔。我想用大近啊。金龙三四五六个人去，一千八百六百五啊五。500块了，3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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00块了，你若收掉，来，当你甲收掉，来，来甲收掉，来，客气啊，客气啊，迄个，来，你小心，我来甲卖掉，剩一寡我是甲卖掉哦，来，客气啊，客气啊，这我简单的先卖啦哦，有人知这啥物无？
这海龟子这几百个来卖咧，这无卡个，这就是蒜头、葱啊、辣椒、叉叉了。这海参啊，叉一包到二啊五加二啊五啊对。五百。两个人斤，三个人斤，四个人斤，五百变四百变三百，你话买袂着？两百了，大雷啊，大雷啊，全部拢送你啦，四包啊，两百好啊，好啊，两百这免考虑啊，一包五十个啊，一包五十个可以一千块啊。来啊，两百个要吃哦，最后一箱啊，最后这箱上面，够人要爱鲍鱼的无？有人要吃鲍鱼无？鲍鱼剩三四箱尔，两百个要吃无？海龟子、蒜头、葱啊、辣椒、炒菜了，蛤蟆你唔吃？这海参啊，炒一包鱼啊，两包炒五百，两百了，一包个送你，一包个你来，两百块个买了海瓜子，两百块了，两百块，两百，包过多少个？来，吃未了，公鸡一百了，海参啊，炒一包鱼啊，一包个送你，试吃好嘛？一包个要吃无？来，包过一包。妈咪买一包，妈给你百块，给我试吃，真正好吃，切猪肺当煮汤啦，一百块俩，一百块，一百了，一百块，一百块，一百，哪个话？来包过一百了，一百个买来无？好，先收起来，还搁一个包过一百，一百块个买起来无？一百块，一百了啊！阿伯，海龟子真正好吃，当个炒菜配米卤，一百块了，一百块，一百，包过。阿姐，你要一包要两包？收起来，别走。有人看？